中国人民解放军驻香港部队于29日，就是今天凌晨，开始组织进驻香港。这是第22次轮换行动。此次轮换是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驻军法》关于香港驻军人员实行轮换制度的规定，经中央军委批准的，而进行的年度正常的例行行动。正如我刚才所说，今年的轮换行动是一项例行性的安排，时间与往年大体一致，而且呢是根据中央军委的命令和香港特别行政区防务的需要而确定的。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